近日，张靓颖在北京举办了新专辑《改变》的庆功签唱会。这张在6月1日才刚刚发行的专辑《改变》，在不到2个月的时间内，销量已经获得了国际唱片业协会的双白金认证。但张靓颖却表示，这个成绩非常出乎她的意料。其实我上个星期就有知道这个消息，然后我就一直摁着自己不让自己发博客，因为我觉得我还蛮兴奋的。因为去年我相信的话，也就好像跟今年差不多，因为我没有想到，因为我之前的设想这一张专辑不是一个太市场化的专辑，所以我特别的高兴。而拿下双白金销量的张靓颖在现场也是特别开心，在短短的1个小时活动上，一连唱了3首新专辑的歌，以回馈到场支持她的歌迷。爱情让我